你这个是又去找药材了啊？啊，你腰杆都没好，你给找找药材么？是中药厂的。王姐，咱上午才有口吃饭喽。有口吃饭了，刚刚我喊你回来吃饭的时候都没钓到嘛，或者我踩赶上给买哟。喂，跟你说，你雷哥的技术不用去买这个鱼车。哎呀，看到我打电话的时候，他一点气都吃的嘛，就是落在那里自欺。你看清楚跟我的勇气。你说话，先刚刚1个月够吃不？真的啊？还唬人家我没完。你说哈？嘿，咦，鱼呀不是还真的有鱼啊？看看好多个。要，这火柴还真的是买了子了，就火了以后它还精灵完了。嘿嘿嘿，不行啊，蛋子有口吃饭，我还想着他唬我的，嘿，硬是了，给你钓到了。我打电话你说手感杆去都没钓到嘛？收的是手杆还爆着杆没收的？哦，装上的。我看他这是还精灵完了，干脆等他黑了吃嘛，味儿起来了。看到？我啊，吃饭了。还后头，还来了不？我来的，坐下吃饭。要我了，王姐，咱上卷不了，怕你尖尖喽。我还不是整的，一般我是放点黄瓜肉，还有满足盘子啊，比如回家我稍微下鸡汁，有饭哦。为啥卷份了？这天气热了哈，这做还爽口的。我跟你说，弄热的还有不给掉，你不相信啊？当然的，王姐，这屋的卷不了还好了吧？卷都不是开着我了，这好像还有包了，干嘛？好像没买好久噻，就还包了啊！这么多上午吃副交吃卷回来凶了。当然的，你说的这儿有活动没得么？是15块898买了600嘛，又买2单后脚来噻。光天杀猪，等于过年才买，现在喜欢吃的很，好热的哇！是没得活动的嘛，你就先买单后脚来吃到嘛。要的，那我跟你说哈儿嘛，确实有活动的时候买来合算的。来了。我觉得这2个伙人啊，又真的是该死的。好，弄半天都没办法头。今天晚上应安排个青花椒鱼。好的。把鱼呢咱塞进，今天还要整个青花椒鱼。这鱼噻肯定吃起很嫩喽，咱摸到都晓得。那个在这里鱼哦。哎，我有口吃不还真的掐到了还。那你走开嘛？我找药材，找这个老虎脚。你看我找老虎脚漂不漂亮？吃东西老板讲了。这刚才个确实大大很的。你看不是痛吗？你看就好了。痛嘛，这青椒火了，没还是没有谈重的喜欢。青椒捏了火了的，今天真买青椒的。我都知道的。他100把能给做。要得。快点。还掐蛋还。好了，预饭煮好了没有？不，你这个是又去找药材了啊？啊，你腰杆都没好，你给找找药材么？是中药厂的，你说不给找点药材，全看往叫你进那个，以后家里开支又大，人均给往这一多，你说不给找点药材嘛，怎么得行嘛？哎呀，确实啊，也是这个道理。关键是你这货你也不好找的噻，而且嘛都是要挨缝缝，你要攒了嘛。都是大商场，要到大商场好找哎。就是，所以说你就要学习的，一定要。找青椒火了，要个那么是到喜活的，这找挑菜鸡不得行，所以说我就给找到青椒的火了。你们虽然说挖了哈儿到要不到好多里嘛，关键是要走几3几里，走好多路啊，找得到哦。就是男的装的的。可以嘛？你看嘛，这就是它叫黄金，它是医生的。那这是乖得很，真的乖得很。你这半天嘛和一天找到这些。一天找到那么多。好，我要的水行的。你往去买电的饭了煮好了，马上拿着鱼煮就得行了。哦，要得。又炒来了，把猪两两炒起，这电还给那的干锅儿恰当。下入3旋水，把鱼那个下锅出去。
那你鱼吃后不要喊哦。不喊不喊，你喊我玩堆积的事，我想起来堆积。你看那个吃鱼嘛，说要不往外头吃，你看我往这边把你生气把那个吊起来，我接个想起吃的。主要就是吃的，真的是运气好，真的抽不到空军了。我有可能是真的鱼不让它钓了，我说你。手力的问题。是因为妈，可能晓得我还上来就是上钩上钩。我就是有资源的应该。那是给你有。不喊不喊。